友友们，看到我这个装束，你们会想到什么？这老小子是从哪个古墓里出来？啊，你给我个方天画戟，我就是秦兵。不对啊，现在东北降温了啊，太冷了。你们的炉子买了吗？没买啊？先看看我这个气化反火的取暖炉啊。它的工作原理是啥呢？正常火上来之后，返回这个取暖层啊，也叫散热层，然后经过散热箱散热，然后走。取暖效率特别的高，非常适合寒冷的地区使用。炉子尺寸呢，这个方面是48×48厘米的，背径是34厘米，高度是56厘米，净重是122斤。有两个款式哈，一种是圆面的，圆面是外直径是41厘米，啊，内直径和它是一样的，啊，这个适合呢60平以下的房间取暖。你如果是室外温度不太低的话，取暖面积还能大一些，因为这个炉子正常烧起来之后，1米远的位置，相当的烤人。这个就是普通的钢炮气化取暖炉，取暖面积小，这个也就是十多平米，但是里面用的炉芯跟那个是一样的啊，带3次进气，但是呢，它的散热效果就没有那个好啊，所以说你在选择的时候，根据你家的实际情况来选这种取暖炉。